Indeed, until you woke up the next morning, neither of you realised that you had done so. However, the latter point is only very limited mitigation. In a case which is concerned with the application of very significant force to a young infant, the difference between intention to kill and to cause serious injury is not very significant. 当法官最终宣判肖恩·赫奇斯和杰克·本汉姆终身监禁时，这场历时3年的追凶之路终于画上了句点。然而，故事的开端却是一通听似心碎的求助电话和一个关于意外窒息的悲情说辞。在他们编织的谎言背后，一个18个月大的幼儿阿尔菲·菲利普斯究竟经历了怎样不为人知的痛苦？大家好，我是小小，欢迎来到24探案。阿尔菲·菲利普斯于2019年5月26日出生在英格兰肯特郡一个普通家庭。他的父亲是萨姆·菲利普斯，母亲是肖恩·赫奇斯。阿尔菲是个活泼可爱的幼儿，家人形容他有着调皮的笑容，总是充满活力，对周围的一切都充满好奇。他喜欢玩耍、探索，尤其喜欢去海边嬉戏。萨姆回忆，他是个让人心动的小男孩，总是能轻易赢得周围人的喜爱。在他生命的最初几个月，阿尔菲像所有健康婴儿一样成长，学会了微笑、发出声音，并尝试坐起来。肯特郡当地医疗中心的专业人员定期检查他的成长情况，没有发现任何异常。然而，阿尔菲的家庭环境并不平静。萨姆和肖恩在2017年相识，当时肖恩刚满21岁，萨姆则住在母亲为他购买的一辆拖车里。两人很快同居，并在2019年生下阿尔菲。但他们的关系并不稳定，争吵频繁，尤其在2020年初，矛盾进一步加剧。肖恩出生于1996年，童年经历坎坷。9岁时父母离异，13岁时遭受严重创伤，导致他青少年时期饱受抑郁、焦虑和情绪波动的困扰。后来，他被诊断出患有边缘型人格障碍，这使他在情感和行为上表现出不稳定性。尽管如此，肖恩在阿尔菲出生后曾试图做一个好母亲，至少在表面上，他确保阿尔菲衣食无忧，衣着整洁。2020年夏天，肖恩的生活进一步失控。他开始与另一名男子杰克·本汉姆交往，逐步疏远了萨姆。杰克是一名34岁的男子，刚刚与前伴侣分手，独自住在父母家后院的一辆拖车里。肖恩在与杰克交往的同时，并未完全切断与萨姆的关系，导致他在这两个男人之间游走，带着年幼的阿尔菲四处漂泊。他的母亲曾提出带他和阿尔菲去德文郡生活，提供稳定的家庭环境，但肖恩拒绝了这一提议，选择继续这种不稳定的生活方式。阿尔菲的父亲萨姆同样面临生活压力，他已有2个孩子，经济条件有限，住在拖车里，难以提供稳定的家庭环境。尽管如此，萨姆深爱阿尔菲，常常为无法更多陪伴儿子而感到遗憾。2020年秋天，肖恩的行为变得更加捉摸不定，他频繁在萨姆和杰克的住所之间切换，阿尔菲总是被他带着，成了他生活动荡的见证者。2020年11月28日清晨，肯特郡警方接到一通紧急求助电话，称一名18个月大的幼儿在赫恩希尔地区的一处住所内失去意识。急救人员迅速赶到现场，发现幼儿阿尔菲·菲利普斯已经没有生命体征。他被送往马盖特的 QEQM 医院，但医护人员在中午12点35分正式宣布阿尔菲死亡。医护人员在检查阿尔菲的身体时，立即注意到一些异常情况，这促使警方迅速展开调查。警方到达现场时，肖恩和杰克在场，声称阿尔菲的死亡是一场意外。杰克告诉急救人员和警方，阿尔菲在前一晚表现得有些烦躁，他们将他放在两人中间的床上睡觉，早上醒来时发现阿尔菲疑似窒息。肖恩则情绪激动，坚称自己对阿尔菲的死因一无所知。然而，医护人员在初步检查中发现阿尔菲身上有多处异常痕迹，这与意外窒息的说法不符。警方决定将阿尔菲的遗体送往法医机构进行尸检，同时对肖恩和杰克展开初步问询。11月30日，法医完成了初步尸检报告，确认阿尔菲的死因涉及多种因素，死亡并非简单的意外。
警方随后将调查升级为刑事案件，并于12月4日正式以涉嫌谋杀罪逮捕肖恩和杰克·本汉姆。逮捕过程中，两人情绪反应迥异，杰克显得激动且震惊，反复强调自己无辜，肖恩则显得混乱，否认对阿尔菲的死因有任何了解。肯特郡警方的调查由侦探总督察凯瑟琳为领导，调查团队包括侦探警员莎拉·科普兰和侦探警长阿什。他们在调查初期面临诸多挑战，肖恩和杰克的供词充满矛盾，且两人互相推卸责任。肖恩声称当晚他曾短暂离开拖车去购买物品，暗示阿尔菲的死可能发生在他不在场时。杰克则坚称自己整晚处于醉酒或熟睡状态，对任何事件毫无察觉。警方对杰克位于赫恩希尔父母家后院的拖车进行了彻底搜查，拖车内环境杂乱，调查人员在阿尔菲的睡衣和床上用品上发现了血迹，经 DNA 分析确认为阿尔菲的血液。这一发现进一步加深了警方的怀疑。警方采访了与阿尔菲接触过的亲属和邻居，杰克的父母和妹妹鲍比提供了关键证词。鲍比回忆，11月27日晚，他在父母家见过阿尔菲，当时他看起来活泼正常，没有明显异常。杰克的父亲则提到，11月28日凌晨2点15分至2点30分之间，他看到肖恩开车返回，声称是去买食物，但肖恩后来承认是试图购买非法物品。警方调取了肖恩和杰克的手机短信记录，发现两人曾在10月和11月多次讨论阿尔菲的行为，语气中带有不耐烦。12月3日，法医发布了最终尸检报告，揭示了阿尔菲死亡的复杂性。报告指出，阿尔菲的死因涉及多种因素，无法单独归因于某一事件。警方据此推断，阿尔菲的死亡非一次性意外。尸检报告成为案件的关键证据，促使警方将指控从儿童忽视升级为谋杀。在审讯过程中，肖恩和杰克的供词不断变化。最初，两人试图将阿尔菲的死归咎于意外窒息，但尸检报告推翻了这一说法。随后，两人开始互相指责。肖恩坚称，他当晚外出40分钟，回来后发现阿尔菲已无反应，暗示杰克趁他不在时犯案。杰克则声称，他整晚处于醉酒或熟睡状态，可能是肖恩在睡梦中伤害了阿尔菲。两人的供词漏洞百出，警方通过证人证词和物证逐步拆穿了他们的谎言。侦探总督察凯瑟琳韦在总结调查时表示，这是一起复杂而漫长的案件。警方需要整合医疗证据、证人证词和通信记录，逐步构建案件全貌。侦探警员莎拉·科普兰和侦探警长阿什在审讯中展现了专业素养，通过细致的提问揭露了嫌疑人的矛盾之处。此外，检方律师威廉·伯迪姆在案件准备中发挥了关键作用，确保证据链完整，为后续审判奠定了基础。阿尔菲·菲利普斯谋杀案的审判于2023年9月12日在梅德斯通皇家法院正式开庭，历时9周，直至11月30日结束。这场审判不仅因其复杂性备受关注，还因为它是肯特郡首次允许拍摄的刑事审判，公众得以通过录像见证司法过程。审判由一位经验丰富的法官主持，陪审团由12名普通公民组成。他们的任务是根据证据判断肖恩·赫奇斯和杰克·本汉姆是否犯有谋杀罪。法医专家菲茨帕特里克斯沃洛博士出庭作证，确认阿尔菲的死因涉及多种复杂因素，排除了意外死亡的可能性。他的证词为检方提供了科学依据，证明阿尔菲的死亡是一场持续性事件的结果。检方展示了拖车内的照片，指出其不适合幼儿居住的环境，以及阿尔菲睡衣和床上用品上的血迹。这些物证直接挑战了肖恩和杰克关于意外的说法。检方提交了肖恩和杰克的短信记录，显示两人对阿尔菲的不满情绪。杰克的妹妹鲍比作证，称11月27日晚阿尔菲看起来健康活泼，与肖恩和杰克的说法形成对比。杰克的父亲则证实了肖恩深夜外出的时间点，进一步削弱了他的供词可信度。检方主张，肖恩和杰克共同对阿尔菲的死亡负有责任。杰克作为更强壮、脾气更差的一方，可能在事件中扮演了主导角色，但肖恩作为阿尔菲的母亲，至少未能阻止悲剧发生，甚至可能参与其中。检方强调，两人在事件当晚大量饮酒，
生活方式高度不稳定，这为悲剧埋下了伏笔。肖恩和杰克的辩护律师分别提出了不同的策略，试图为各自的当事人开脱。肖恩的律师强调他的心理健康问题，提交了心理医生报告，证明他患有边缘型人格障碍、抑郁症和创伤后应激障碍。他们辩称，肖恩是一个脆弱且容易被影响的年轻母亲，事件当晚可能受到杰克的操控。律师还指出，肖恩在阿尔菲出生后一直尽力照顾他，没有虐待史，因此不应承担主要责任。杰克的律师则试图将责任完全推给肖恩。他们辩称，杰克与阿尔菲的关系疏远，缺乏动机伤害他。杰克声称自己当晚处于醉酒或熟睡状态，对任何事件毫无察觉。辩方还试图淡化短信记录的意义，称这些只是玩笑或情绪化的表达，不代表真实意图。然而，两人的辩护策略均存在明显弱点。肖恩无法解释为何在发现阿尔菲异常后未立即报警，而杰克的熟睡说法与拖车的狭小空间和阿尔菲受伤的严重程度不符。陪审团对两人的互相指责和不断变化的供词表现出明显怀疑。陪审团在审判过程中听取了大量证据，包括法医报告、证人证词和嫌疑人的审讯录像。审判持续9周，证据的复杂性和案件的沉重性让陪审员们承受了巨大心理压力。经过10小时的审议，陪审团最终于11月30日达成一致裁决，认定肖恩·赫奇斯和杰克·本汉姆犯有谋杀罪。这一裁决基于证据的压倒性优势，驳回了两人关于意外死亡的辩解。2023年12月，法官对肖恩和杰克进行了量刑听证。法官在判决书中详细阐述了对案件的看法。他指出，肖恩作为阿尔菲的母亲，原本是一个充满爱意的母亲，但她将个人利益置于孩子之上，选择了不稳定的生活方式。法官承认肖恩的心理健康问题和童年创伤，但认为这些因素对他的责任仅起到有限的减轻作用。对于杰克，法官认定他因体格更强、脾气更差，在事件中扮演了主导角色，承担了更大的责任。最终判决肖恩·赫奇斯终身监禁，最低服刑19年；杰克·本汉姆终身监禁，最低服刑23年。法官特别强调，最低服刑期限并不意味着两人届时会自动获释，而是需由假释委员会评估其是否适合释放，且即使获释，两人将终身受假释监督。阿尔菲的父亲萨姆在量刑听证会上发表了受害者影响陈述，表达了无尽的悲痛。他表示自己永远无法知道阿尔菲死亡的真相，也无法听到儿子说出的第一句话，更无法陪伴他成长。萨姆痛斥肖恩的谎言让他错过了与儿子告别的机会。他在庭外接受采访时说，正义终于得以伸张，但这无法弥补失去阿尔菲的痛苦。我们希望他们永远无法重获自由。阿尔菲·菲利普斯案件是一起令人痛心的悲剧，它不仅揭示了家庭内部的复杂问题，也暴露了社会系统中可能存在的漏洞。尽管阿尔菲的健康状况受到医疗中心的定期监测，但社会服务机构未能及时发现他所处的危险环境。肖恩和杰克的生活方式充满不稳定因素，阿尔菲却长期暴露在这样的环境中。这引发了一个问题：社会服务机构如何更有效地识别高风险家庭？是否需要更频繁的家访或更严格的监督机制？肖恩的心理健康问题在审判中被反复提及，但法官明确指出，这些问题并不能为他的行为开脱。这起案件的公开报道引发了广泛关注，提醒人们关注身边可能被忽视的儿童安全问题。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成为保护儿童的一环，无论是通过举报可疑情况，还是支持相关公益组织。阿尔菲·菲利普斯短暂的生命如同一道光，点亮了周围人的生活，却在18个月时戛然而止。他的故事让我们痛心，也让我们警醒。正义的实现为阿尔菲的家人带来了些许安慰，但无法弥补失去孩子的伤痛。我们希望阿尔菲的记忆能激励社会采取更多行动，保护那些最脆弱的生命。感谢大家观看本期节目。如果你们对这起案件有任何想法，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别忘了点赞、订阅并分享视频。我们下期再见。